给你们看两只韩系土耳小比熊哈，这两只长得像双胞胎一样哈。是的，长得一模一样，简直。尤其是这一只哈，眼睛特别大。哎呀，还在笑呢，你也太甜了吧。对，嘴巴也特别短哈，这一只跟这只比一下。呀，只有一只哈。真的太萌了哈。是的。对，还有这一只。这个长得也好看。对，嘴巴是又短又翘的哈。对，舌头也粉粉的。是，这只就比较乖一点性格哈。是的。对，黑色素也挺好的。对，小鼻头特别黑。对，再看后背的毛量。哇塞，这两个毛量简直了，太好了吧这也。对，像两条棉花糖一样哈。是的，体型都差不多哈。超小。来，再看一下正脸。呀，好看，真的太好看了，真的超治愈哈。是的，看一下姐妹们，你们更喜欢哪一只？喜欢哪一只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好嘞，再给你们找个好家，拜拜了，拜拜。